今天除了在现场是满满的，然后我们看到年轻的脸孔，就觉得特别有希望。但是在线上，今天也有非常多的人来听今天的主题。我想要对线上的朋友先说，不管你现在人是在美国，在中国大陆，你要翻墙才能够来看，或者在香港、马来西亚、新加坡，我都要说谢谢你们关切这个议题，而且谢谢你们关心台湾，台湾是值得大家要关心的事情。我们在台湾的人看战争，其实已经看了很多年了。大家记不记得更早的时候，我们一直看国际媒体上那种战乱、流离、炮火的镜头，那个时候大部分讲的是叙利亚，那个难民真是大小，就是落绎于途的这个辗转于沟壑的镜头。可是那个时候的台湾人可能会觉得有点遥远，你叙利亚要在地图上标出来它在哪里，恐怕也不是十分清楚。然后呢？但是很快的，我们就看到乌克兰的镜头了。当我们台湾人在看乌克兰，其实就包括中国大陆很多很多的人。当乌克兰的战争爆发的时候，大家的感受就不太一样了，因为你会觉得这个离我们有一点太接近了一点。那中国大陆的朋友也看着，也觉得非常非常的接近。我们看乌克兰的战争看了3年，然后最近的事情呢，是又眼睁睁的看着川普总统上台，然后最近又是眼睁睁的看到白宫的那一幕，打了3年仗的这一个困苦的国家的领袖，在白宫里头是受到什么样的待遇。我们看到泽伦斯基这个人，他从那个时候到现在的所有的遭遇，相信在台湾人的心里，每一个人都藏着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疑问。那我现在就想要说，我们今天这一场的安排，其实在半年前就安排了，但是没有想到在这个半年之中，整个情势会走到今天。今天来这里还有在线上听的人，大概都会觉得，哇，我们已经真的走到十字路口了。那我在大概两三个礼拜前，为了今天吴院士主讲的这一场呢，写了大概100多字的连文章都不算，就是一个100多字的来说明这一场的主题是什么。我没有想到那个100多字的短文呢，在大陆得到非常非常多的转载，就是转发。那香港还把它当作文章刊在报纸上，所以我想说，今天做一个开场，我就把那100多个字，就是读给大家听。我相信每一个字其实打在心里都很重。和平是一门严肃而深刻的学问。比如说，是什么会带来战争？历史上那么多的战争是怎么发生的？而且在那个酝酿，也就是化脓的那个过程里头，有没有什么时间点其实是可以转弯的？那为什么没有转弯？那战争爆发了之后，那个和平又怎么得到？这些问题其实我们现在眼睁睁的看着乌克兰在发生中，在痛苦的发生中。好，再来，那个最后赢得战争的那一方，是不是就赢得了和平？那什么叫做和平呢？什么代价的和平是可以接受的？什么代价的和平它不会带来真正的和平？这样的问题是不是有没有刻在我们的心里？川普先生他用了大概就是1个礼拜的时间，踢翻了一整盘的市局。也就是说，从1945年来，我们所认知的左跟右、是跟非、善跟恶、黑跟白、进步跟保守、战争跟和平、民主跟独裁，我们所认知的秩序跟价值，全部都破碎在地。他只花了1个礼拜的时间。那在台湾的我们，
从朝野到市井，从企业到菜市场里头，从都会到乡村，大概没有人不再想这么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欲血3年的打仗，子弟呢一半成了枯骨，家园都成了废墟之后，一个国家他的自己的头还要被强权摆到桌子上去当成一盘菜，你不是坐在一个谈判桌上，你是桌上的那一盘菜。假使未来会是这样的，那么台湾人对于自己的命运，战争或者和平，是不是应该要赶快做最诚实最深刻的思考？但这个其实一直没有发生，这么多年来这种追问一直没有发生。那压在我们心里的，我相信每个人心里也都有一个问题，就是川普竟然和平这个字被他用了。那么川普的乌克兰式的和平是不是和平？那如果是台湾的话，我们能不能接受？那你接受的话会怎么样？你不接受的话又会怎么样？这又是不是我们必须不是到时候再思考的问题，而是现在必须要思考的问题？那当强权瓜分了，我们看到19世纪的殖民全球殖民的时代都是强权瓜分的作为原则。当强权瓜分而不是国际的法则法律跟规则来主宰世界的时候，当现在就变成就是强权瓜分作为一个原则的时候，我们的下一代面临的是这个世界的时候，那和平的途径，也就所谓的 road map 要怎么画，这个问题我们有在问吗？我们的政治人物有提出来跟大家谈吗？还有更多的问题，战争到底会带来什么？我们的经济会怎么样？我们的能源会怎么样？我们的整个的医疗系统会怎么样？我们的粮食，我们自给率其实很低，我们也都知道的，我们的黄小玉、黄豆、小麦、玉米，98%左右都是外来的、进口的啊，所以粮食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我觉得在这所有需要考虑的问题里头，大概最核心的问题是什么呢？是我们一直宣称说是台湾人最重视的、绝不放手的东西——民主这个东西。战争如果爆发的话，会发生什么？甚至于还没有走到战争，只是所谓的准备战争，或者是说为了巩固自己的安全，做所有的准备的，在迈向战争的那个路途上，我们的民主会发生什么事情？它是不是已经产生了变化？但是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会同意说，台湾越来越走向那个危险的悬崖的边缘，越来越接近。但是身处险局中的台湾社会呢，我们本来正常的看的话，应该是过去的10年或者8年，都应该在深思辩论，在推演这些攸关国家跟个人身家性命的议题。可事实上，和平这个词多年来，它有一点像有一种游戏机，是它崩出一个头，人就拿个锤子把它打下去，对不对？我不知道那个游戏机是不是有这个游戏有个名字没有？是吗？叫做大什么？打地鼠啊！明白了。所以我应该是说，过去这么多年来，和平这个词有一点像那个地鼠，一冒出头就被打下去的。那和平它就已经在我们社会里，不知道怎么形成的，它已经被贬为，它就是等同于投降，等同于卖国，等同于背叛。如果不这么严重，善良的人呢，就善良一点的人会说，那和平就等于幼稚、天真、不实际。过去这么多年来，但是我想的是说，
民主社会，我们是民主社会，它的特质应该就是说，政府的决策会被足够的监督，而且民间的社会它有足够的知识力跟判断力，防止任何一个政党把国家带上悲剧的路。这个民主社会应该有这种强大的知识力跟判断力。那我们到底有没有这样强大的知识力跟判断力呢？这是不是也是应该我们要问的问题？所以我们认为啊，现在真的是时候了，不要再躲避了。现在是时候，我们要开启一个全方位、全民参与、大家都关心的大讨论、大辩论的时代到了，因为已经没有时间再让你蹉跎了。那因此呢，我们今天第一场是最重要的，就是龙应台基金会在2025年面临这样一个局面。今年我们一整年关心的都是和平与战争的议题，还有我们台湾的民间社会还能够做什么。那所以今天这个是吴玉山老师他是非常重要的一场，但是请不要忘记，你如果读了我的新书，就是都兰野书注释这本书，你不要以为它就是一个讲花园越好的书，它不是的。它会告诉你1939年英国宣布开战之前的一年，他已经做了些什么事情他已经在第一时间通知他全体的国民，凡是家里有宠物的，有小狗有小猫的，你要把他们送到乡下去疏散。你如果没有乡下可以送的话，你就处决你自己的小猫跟小狗，因为战争要来了。所以英国是这个宣布了之后，大概在1周之内，75万只的小猫小狗，你最爱的小猫小狗是被处死的，被自己处死。所以战争意味着什么？是我们没有任何的预设的立场，唯一的预设的立场是说，身处险境，你不能不想，你不能不问，而且不能够再逃避。那我想不出任何一个其他的学者可以为这么一个根本的核心的议题做一个开场。我们大家欢迎吴院士。非常谢谢龙老师，我觉得他把这一系列的活动，它的原因背景都铺陈得非常的好，所以我想我就直接切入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议题，那就是和平跟民主的关系究竟是什么？那我先跟各位提一下，我觉得现在台湾非常迫切需要的呢是和平的研究。和平的研究是什么东西呢？ Peace Research。 这是呢由于在2次大战的惨烈的状况，所以在战后西方出现了和平的研究，试图想要了解战争的原因，然后避免它再度的发生。在冷战的这段时间，2次大战完了以后很快就进入冷战，大家都知道，那么美苏间的核子武器竞赛跟相互保证毁灭就是这个mutual assured destruction， 我一定会把你毁灭，你也一定会把我毁灭可能毁灭几十次几百次，这样的一种情况就是在冷战的时间出现的。这个更促使和平研究往前推展，以避免世界毁灭，这太重要了。如果真的让美苏2个强权用核子武器相互攻击的话，是整个世界都会毁灭掉，这个大家都理解。那个时日好像又再回来了。那我们关注3个点第一个点呢是和平与战争的影响这个是最重要的，因为我们觉得核战影响太大了，所以我们必须要研究它。第二个呢，我们要知道带来和平跟战争的原因究竟是什么。那么第3个呢，是如何来避战或者是止战。那么这一块跟和平倡议有很大的关系。那我现在把这3个点用一个图来表示出来，大家可以看得更清楚。
这个 Peace Research 做的就是有关于和平跟战争的研究。那我们先看这个第一个呢，就是对各方面的影响，像今天我们谈对民主的影响这里。那么我们可能会谈对经济的影响，对环境的影响，对各方面所产生的影响，这个是刚刚讲的 A。 那么第二块呢，我们来谈带来和平跟战争的原因是什么，那么这是 B。 那么第三块呢，我们可以来谈影响核战原因的作为会是什么。我们总归是要了解和平战争会产生什么，因而才让我们起心动念要去了解究竟什么会带来和平跟战争，然后我们才会想到说，那么究竟我们要做些什么才能够改变那个会带来和平跟战争的原因。对，我们今天看乌克兰的战争我们是不是看他这个仗是怎么打的，到目前的情况是怎么样，对乌克兰、对俄罗斯、对全世界产生什么的影响。接下来我们要问为什么会走到这一步的，然后再接下来我们可能要告诉自己，我们能不能做一点什么事，让台湾不要走向乌克兰的覆辙。今年台湾的外在安全环境恶化，战争已经逐渐迫近，对岸的军事威胁升温，两岸关系快速恶化，国内备战动作频仍，役男服役的期限已经增长了，军事预算大幅度的增加，川普要我们增长到 10%， 我们说 3%。 那么国家的安全凌驾一切，国外研判两岸开战的几率增加，最常被提到的一个年份是2027年。各位，今年是什么？2025年，时间在迫近8、9年以前的和缓态势已经被军事冲突的阴影所整个的覆盖了。战争不再是遥远的想象，而是眼前的可能。所以台湾需要和平研究，可是台湾却缺少和平研究。我们马上就会问，可是和平是不是天真的幻想呢？是不是虚幻的乌托邦呢？提倡和平是不是会在敌人的面前自卸武装，为其所用呢？和平主义是不是一种虚妄的左派的意识形态呢？我的回答是，你要回答这些问题，正是需要和平研究，把和平跟战争的原因给搞清楚，才能够站在知识的基础上来面对各种不同的主张。所以我们碰到各式各样和平的主张，有些主张会说我们就是应该积极备战，这是现实主义的和平主张。有人可能说我们必须要减缓发生冲突的原因，这个被认为是建构主义的和平主张，等等等等。那我们碰到这些主张的时候，我们是怎么看？我们需要和平研究。和平研究的初心关切就是核战的影响。除了身家性命，我们自然关切民主跟自由。所以在刚刚的 A、B、C 3个当中，我挑了一个来讲，那就是和平跟战争会带来什么影响。那我们这一系列接下来会讲很多跟和平跟战争之间影响的这个议题。那么我今天讲的呢是民主。究竟和平跟战争和自由民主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呢？民主会带来和平吗？我们先这样问，这个是叫做民主和平论他们的看法。好，那么有一些人认为，如果你是一个民主体制的话呢，你就不会打仗。那个原因是因为，如果你是民主体制的话呢，你就比较能够反映一般民众的利益，不容易被精英号令走向战场。这里头着重的呢是能知的大众，我们是不是有足够的知识，有足够的理解，有足够的参与，能够一起来共同决定在和平跟战争这么重大议题上面，我们究竟要往哪里去。这是民主社会的特质，也是刚刚龙老师所讲的，我们自觉应该是有这样的能力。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又会问，
和平跟战争会对于民主产生什么影响呢？我们倒过来问，对不对？和平跟战争对民主会产生什么影响呢？这里有一个两难。什么样的两难呢？第一个，我们可能会认为，如果我们表现出为了民主跟自由不惜一战的话，那么我们就有可能保护住我们非常珍惜所得来的民主，因为我们的敌人是威权主义者，我们不要被他统治，所以我们必须要准备好为民主而战。然而另一方面，当你在准备战争的时候，当你在战争的阴影底下的时候，这已经对于你的民主，对于你的自由开始产生影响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和平与民主。我们说哈 ，democracy originated in relative peace。我们来看一下民主这个东西是怎么出现的。我们不要去讲希腊、罗马，那个太遥远。我们把当代意义的民主拿来考究一下，发现它源于相对和平之境。英美是民主发展跟宪政制度的典范，那么英国是内阁制，美国呢是总统制，欧洲大陆的民主呢则较为颠至难行。美国在18世纪的时候初建立，它就是一个初期的民主的体制了。当然我们可以讲说它还有黑奴，它还有什么，但是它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往这个方向去发展了，它的总统啊，它的国会啊，那英国的话呢，在整个的19世纪，这个选权不断的扩张，1832、1867、1884三次，大概都是在维多利亚女皇的时候，就把英国往一个现代的民主体制推进了。可是法国呢，在整个19世纪经过了3次的革命，一直到1870年普法战争失败了以后，这个法国进入第3共和，它才算是这个进入现代意义的民主体制。那德国呢？德国是要到了20世纪。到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1918年的时候，在德意志的帝国已经崩溃瓦解，威玛共和成立的时候，德国才有第一次有意义的民主。所以你看，这个英美确实比欧洲大陆的国家要在民主的发展上来的这个快。为什么？二者主要的差别在于，英美有海洋与外界隔绝，因此它相对安全，而欧陆各国则彼此国境相连，随时可能被侵犯。这是很多学者指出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地缘以及这个一个国家的相对安全对于它发展民主所产生的影响。所以自由主义跟民主制度会要求保障人民的权利，对不对？政府要分权制衡，议会要强调多元妥协，这些都不利在危急下的快速决策。你如果要搞民主的话，你就是比较慢，你就是要多想，你就是要讨论，你可能辩论。那如果随时敌人在24小时就可以攻入你的国家，你有那个 luxury， 你可以去做这些事情吗？因此，只有在相对安全跟和平的情况底下，才能孕育自由民主的体制。所以我们说，和平是民主之母。所以，英美这些海洋国家在这里发展出来了民主跟自由主义，不是没有它的道理的。我们再来看看我们自己的宪政发展的历史，那么这个大家其实都非常的熟悉，但是我可能要点出来一点，是我们一般不会去注意到的。好，一开始有清朝，对不对？那个时候想要因为外面受到这个列强的侵略，所以有立宪运动啊、康梁等等。然后接下来呢，发现他没有办法，因此呢，就希望能够走在当时非常流行的自由民主的，以英美作为典范的这样子一个民主共和国，所以就发生了辛亥革命。这是
第一次在中华民国的宪政史上有一个实现民主的机会，我们给他打个圈。但是在接下来袁世凯称帝护法这个国内的政局非常的不稳，所以呢这个机会又往下走了。5·4运动的时候，我们说这是一个自由主义的运动，其实这是自由主义最后一次的大声呼吸。为什么？因为在5·4运动没有办法能够得到这些运动的青年所想要有的那一种亲民的政治，以及对外的这种中国能够站起来的这种期盼了以后，大部分的人呢走向了另外的2个途径，一个是国民党的现代化威权主义，一个是共产党的极权主义的现代化。所以这个第3个这个路径呢就是国民党代表，第4个路径呢就是共产党代表。那在国民党代表的这一个路径底下呢，这个中国经过了北伐，经过了抗战，然后好不容易日本人打败了，2次大战结束了，战争没有了，于是和平似乎又这个的希望在眼前又出现了。所以我们马上就看到中华民国宪法1947年就是在那个时候制定的，这是一个民主的宪法。那它的里头的条文，很多人认为它就是所谓的改良式的内阁制，我们现在要把它改成所谓的半总统制或者是总统制 whatever。 在那个时候这是一个重要的民主的尝试，所以我们再给它打个圈，这是第2次实现民主的机会。但是很快的1949年国民政府败退，来台两岸彼此相互对峙，介入了这个台湾进入了戒严的时代。那么中国大陆呢，它根据极权主义的发展，在1979年的时候呢开始改革开放，而台湾呢就在中国大陆似乎走进了台湾的过去的时候，它又往这个自由民主的方向移动了。在1989年的时候，天安门的这个事件使得中国非常在意于自己会不会变成另外一个这个苏东坡，对外的态势呢是比较缓和的。而台湾呢，因为经济的发展，特别呢两岸的缓和，出现了民主化，所以我们又给它打一个圈，然后在1996年完成了这个总统的直选。一般来讲就是认为台湾的民主化是到了一定的一个程度了，然后呢持续发展。那么中国大陆呢也持续发展，不过到2012年以后呢，这个政治是收紧的，然后呢两岸关系开始恶化。那我想请各位看一个点，看3个点，这3个圈都是打在民主就是和平相对有希望的时候，然后呢它都是被接下来的这个战争跟不稳所取代，因而前2次都没有办法实现民主化。那最后呢在台湾做到了这一步，也是因为在那个时候，就是在这个90年代初期的时候，有一个比较这个相对和平的环境，所以这个3个点通通都是出现在我们觉得和平有望的时候。但是现在两岸关系急剧恶化，所以这对我们的民主会带来什么影响呢？Democracy originated in relative peace。 台湾在自由拐点上的相对安全，就我们可能平常不会这样想，但是其实你去这么思考一下，有它的道理。在1980跟90年代的之交，台湾在经济上是居于高度领先位置的。中国大陆在改革开放的初期，它很需要台湾的投资。北京对外是采取温和跟守势的，就是所谓邓小平讲的韬光养晦。天安门事件以后的北京更为虚弱，苏联跟东欧共党政权的解体，使得中共政权面临生存的危机，无暇外顾。这段时间
相对于毛泽东时期激进的意识形态革命路线和以后中国大陆经济改革成功、政治控制加强、民族主义兴盛的时期，台湾的安全威胁是处于相对的低点。也就是说，在那段时间我们是觉得自己有底气的，那段时间我们觉得自己是不会侵略的，那段时间我们觉得是相对和平的，而且已经和平好长一段时间，对岸不断的送来一些和平的讯号。我们再用比较量化的方法来看，那个时候是什么样呢？这个曲线是我们把两岸，因为对岸比台湾大很多了，我们把两岸的经济的实力，就是 GDP 啊，然后呢做50%的权重，另外呢把两岸在军事上面的花费也以50%的权重加在一起来算出来，中国大陆的国力是台湾的多少倍？那你们会发现，这个曲线往下拉平，再往上，那么现在不知道已经到哪里去了啊？它的最低点呢，就是1990年是4.2倍，这是什么意思？代表在1990，也就是在我们民主化的那个当口，那个时候台湾的力量相对来讲，相对于对岸来讲是最强的。我们是有底气的，我们是觉得手上掌握住了和平的。当然你说到了95、96年以后情况不一样了，但是我们就是在88、89，然后到91、92、95的这一段时间完成了台湾的民主化，不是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欧美的先例，或者是中华民国的宪政发展史与民主化的进程，都让我们看到和平跟稳定是自由民主之母，而战争或是战争的威胁都会让自由民主却步。可是一个新兴的民主国家，如果真的是处于战争的阴影底下，这会带来什么影响呢？那我们可以从3个角度来看。第一个角度是外在威胁，这个包括威权阵营的合围、国家的生存危机。第二个是安全困境，我们会发现，当我们受到外在威胁的时候呢，我们必须用牺牲自由来保障自由。你要牺牲你的自由来保障住你的自由体制。但这问题是这个如何取舍。第三个是文化赤字，我们是一个新兴的民主国家，这种国家呢强调选举自由，民主是什么？人民做主 OK？ 但是自由是什么？我们一直被教育着自由是需要节制的，所以我们忽略宪政自由，也因而有滑入非自由民主，我们称它叫做illiberal democracy 的危险。好，我们一样一样来看。OK， 现在我们把这个图摆出来，那么大家都知道这里头代表的是什么的意思。那么我们受到对岸很大的压力，这个也都是很清楚的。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呢，这个美国跟这个其他的盟友对于台湾的一些个支持，因而呢，让我们跟对岸呢，就是来对抗他给我们的这个压力。可是我们在国内会出现一些事情，所以这个外在的这个威胁呢，就是第一个啊，外在威胁。但是在国内呢，可能就会出现了安全困境，以及我们的文化赤字。这个文化指的是政治文化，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一块的弱点。好，我们把这3样一样一样的来看。第一个是外在威胁，这个大家非常的清楚，对不对？威权国家对外施展影响力啊，俄罗斯、中国大陆所谓上不封顶的合作啊，对民主国家选举的操控啊，锐实力所谓的 sharp power 多方展现啊，影响到台湾来，对中华民国真实的安全威胁，包括两岸日趋严重的军事失衡，台湾对中国大陆的经济依赖，对岸强力的统战攻势，新科技无远弗届的强大力量，而对岸是一个新科技的强权。所以就这些来看的话，无怪乎在台湾我们会感觉到，真的是受到挺大的威胁。
那因为我们不久以前才有过这个就是 COVID 嘛，所以大家记忆犹深。如果我们把它拿来跟人体做一个类比的话呢，这就好像我们面对一个到处都有细菌跟病毒攻击的环境，而这个厉害的就会致命。那这个戴亚门，这是一个非常有名的美国的政治学者，那么他写了一本书叫做《Earwings》就是这本书。那他讲说，俄罗斯正面进攻中国阴谋渗透，美国坐以待毙，我们如何能重振自由民主的未来？这是美国一般的学者，不管你是共和党跟民主党，他都是共同的想法是这个样子。那当然，这也是我们政府的政策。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这是3次，一次呢是裴洛西访台以后的共军军演，那么这个是这个灰色的这个区块然后第二个呢是2024年共军联合利剑 2024A 这是粉红色的区块，然后呢接下来蓝色呢是2024B 所以这几个比较大的军演，其实大家仔细看一下会发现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所有这些军演所覆盖的区域，除了少数的1-2块以外是不重叠的，对吧？所以我会高度的怀疑，这3次的军演其实只是在利用不同的机会来把台湾周围通通摸个透，来收集参数，来为一旦要展开军事行动的时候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来做一种预演。那这大家都知道，我们是这个所谓的第一岛链上面的这一块，所以这些动作是要突破第一岛链。当然有人讲说，第一岛链根本就已经突破了，它这个航空母舰进进出出，穿越各个巴士海峡、公国海峡之类，它都做。这个第一岛链有什么这个重要性可言呢？那我想，第一岛链的被突破，以及台湾如果成为中国大陆的一部分，因而在第一岛链上面有一个主要的根据地，这是有很大的差别的。所以从这点来看，这个大家都很清楚，我们确实是受到各式各样的威胁。但是接下来的是我们一般不大去理解的，这就是安全困境。什么是安全困境 ？Security dilemma。新冷战的出现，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新冷战，使得旧冷战的格局重现了。我们中间这个稍微资深年长一点的，那么我们可能都记得，在上一个冷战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在现在这个情况底下，国家的安全是重于一切的，因此必须为了国安的需求而对各种自由，不管你是言论、结社、行动、经济、学术、文化、教育，都要设下限制。这就很有趣，因为自由对我们来讲是目标，是理想，对不对？你做这些的目的是做什么？就是要捍卫自由嘛。可是它也是成本跟代价，因为你是用设限这些自由来让你能维护一个自由体制，对不对？所以我们是以限制自由来保护自由。问题是你如何计算成本收益？问题是谁来计算？问题是如何能确保当年在冷战 1.0 下的威权控制不会重现？当年我们也是要保护我们的国家安全啊，当年我们也是匪谍就在我们的身边啊，当年我们也是在这些情况底下接受了对我们自由的各种限制啊。那么在安全的威胁底下，为了保障自由而限制自由，这是所谓的安全困境，在安全底下出现的困境。那我现在把它拿来跟我们的过去 COVID 的经验做一个这个类比。社会面临危机的时候，会如同人体免疫系统的运作，而它的副作用呢也类似。免疫系统在测知病毒入侵的时候会产生抗体，对不对？大家都知道，并试图把入侵者消灭，不只是要把这个病毒消灭，所有被感染的细胞它也把它消灭，因而构成维持生命的重要机制。可是
过度的反应却可能对身体带来比病毒更大的危害，甚至于死亡。SARS 啊，我这一段话是我们的这个公卫部门对于 SARS 啊，就是2003年的那一段啊，这个事情过了以后写的这个报告里头有提到，他说 SARS 的致病机转主要是人体的免疫系统，尤其是 CD8T 细胞，这个对 SARS 的冠状病毒感染的呼吸道上皮细胞及单核球细胞发生的免疫反应所致。这个话讲白了就是说，一个非常重要的让你生病的原因，不是那个病毒本身，是你的免疫系统对它的反应。CD8T 细胞活化以后会引起发炎反应以及组织的伤害，所以那个 SARS 到了你身体的什么地方去，你的细胞就在什么地方跟它作战。作战的时候，我们的免疫系统采取的是焦土政策，就是把那一块烧光，所以在那一块就发炎，在那一块你就得了个大白肺。COVID 也是这个样子。冠状病毒的致病重点就是要调节免疫系统，使得它可以对抗病毒，但是不至于引起免疫风暴。这个免疫风暴叫做 cytokine storm。免疫风暴就是说，你触动了一种这个免疫的机制以后，那个机制因为触动的太强，所以那个非常强的免疫反应对于你的身体构成了很大的威胁。我们免疫系统对我们造成的影响太多。各位过不过敏？好，我就过敏。过敏的体质是怎么来的？是你的免疫系统带来的。自由民主社会的存续有赖于坚持政治权利与公民自由的底线，对不对？那么在面对国家安全危机的时候，那就好像人体受到病毒感染的时候，公权力势必对很多自由以及权利有所限制，这是不可免的。这就好像启动了免疫的机制，国家的 T 细胞，大家知道这是最厉害的一种细胞，它可能误认了受感染的细胞而将其消灭，从而撼动了民主体制的根基。这就好像免疫风暴是一样的。因此，如何在外在威胁之下，你调节国家的安全机制，使得它能够应付危机，又不至于对本身的体制形成致命的伤害呢？这就构成了国安危机下的关键议题。也就是在应付威胁之下，如何能够不落入利维坦陷阱？这个利维坦陷阱是这样啊，这是有名的政治哲学家，大家都知道叫霍布斯提出来 Leviathan， 这是叫做巨灵，这是他想象的啦，不过很清楚知道这是什么意思。Leviathan 的意思就是说，人们之间彼此相互侵害，没有政府来保护我们，这是最可怕的事情，所以无政府是最可怕的。他问说，你离开你的这个家的时候，你锁不锁门？你锁，对不对？你为什么要锁门？因为你不相信其他的人，对吗？你担心别人可能会侵害你。如果没有政府，没有警察，没有公权力，你想想看会变成什么样？美国纽约大停电，一时之间一大堆的人跑到那个店里头去砸抢啊，因为这等于给他们一个讯号，这个时候呢，警察的力量是分散而且虚弱的，所以我们可以进去拿了就跑。这很有趣啊！对，纽约几次大停电，几乎就是一停电，这就是讯号。讯号就是什么？我们就可以跑到这个商店里头去把东西给取走。这个是不拿白不拿。而且等于一时之间，我们进入了这个无政府的状态，所以我们怕这个。那怎么办？所以霍布斯很有趣，他是替威权专制提一个这个理论的背景呢。霍布斯就讲说，所以我们就要接受一个权力无限的利维坦巨灵，只有这样子一个权力无限的这种权力在那边，他才能够
保护住我们，因为我们都怕他，因为我们把我们所有的权利，我们的自卫的权利，我们全部都交给他。那你可能就问，那万一这个利维坦对你动手呢？霍布斯就说没办法，你得接受。为什么？你只有2个选择，你要么就是无政府状态底下每一个人都可能相互这个侵害另外的人，要么你就是接受，那个时候就是英国的国王了，你就是接受他无限专制的权利，你选一个吧。这就是利维坦的这个陷阱，一旦掉进去以后就只有2个选择。那是不是如果一个国家碰到了外在的安全威胁的时候，我们也就只能在这种安全威胁的底下选择我们完全相信谁能够给我们一个公共的秩序，给我们一个保障，你要我给你多少自由都可以，是不是这样呢？还是我们能够协调，然后让两边都能够获得关照呢？就像是如果我们碰到厉害的这种病毒，我们是只有受它侵犯呢，或者还是我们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大肆发作，但结果可能把我们自己搞死呢？我们总会想，是不是中间有一个点能够让我们又不会被外部的病毒跟敌人所侵犯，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又可以不会被要求牺牲太多的自由。所以这是一个在这个安全威胁的情境底下大家必须思考的课题。第3个是文化赤字。什么叫文化赤字啊？在新兴的民主国家民主化的过程当中，由于缺乏足够的民主政治经验跟自由宪政主义的政治文化，所以人民容易理解选举跟自由，反正选举自由就是民主嘛，就是人民当家作主，但是却不容易理解自由与宪政主义。比方说分权制衡，像这种东西一般人不容易去理解。在这些国家面临外在威胁的时候呢，令人担心的不是走回威权体制，而是在安全困境底下容易落入威权体制和自由主义民主中间的灰色区域，我们称它做非自由式的民主。这里是什么呀？就说我们有多党竞争，我们有规律选举，选上的人呢就是我们的领袖，所以这是民主啊，没有错，它符合基本民主选举的条件，但包含行政部门的独立机构以及应该分权制衡的政府部门、社会的独立领域，这些机制都容易受到侵害，所以你的自由上受到了限制，你的媒体没有办法自由报道，你的学术不能客观中立，你的研究受到各种限制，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这就好像呢，在这些新兴民主国家医治体质虚弱的人，那我们用高剂量的药物，这容易产生危险，所以新兴民主国家是体质比较虚弱的，所以在这种情况里头，如果有外在的威胁，当我们做反应的时候，我们要特别考量到这个体质。那我们讲的自由主义是什么？尊重个人的权利，对异己的宽容，保障政治与宗教的自由，国家不能镇压异端，司法必须独立以及获得尊重，不受政府控制的媒体能够容纳多元的声音，学术与研究的自由不受执政者的偏好左右，对于任何的权利都有疑虑，所有的 big power 只要它是 big power都会有所疑虑。那么因为国家的权力特别的大，所以对于国家的权力是随时戒慎的。这奠基于英国，并借由英美的影响力扩及全球。那么我现在要问，在有外在威胁以及民众对于宪政自由缺乏认识的情况底下，这样的自由
还能保有多少？好，这是一个图，就是说下面是自由权利，这里是民主的程度。我们可以看到各种专制的政体的话呢，它是既没有自由，它也没有民主。那自由式的民主，就是我们一般认为这是一个ideal， 这是最好的。那么是你又有自由，同时也有民主。那这里有一种叫做自宪的威权主义，这是很不容易找到，就它是一个威权主义的体制，它没有民主，可是它给人民相当的自由。但很多人认为香港在没有回归以前有若干程度类似这种状况。我们现在最有兴趣的是这个 illiberal democracy， 非自由的民主。有没有可能在一个新兴民主国家碰到外面很大的压力底下，我们就说我们必须要限制住很多的权利？那么在这种情况底下，我们就变成一个自由受到很多限制的非自由，可是我们还是民主。而且大家请注意一点，就是民主的正当性刚好用来限制自由。因为是民主的，所以有正当性。因为有这种正当性，所以对自由的任何限制都是正当的。但这样的话，你就变成 illiberal democracy， 这是一个让人担心的事情。好，我们最后再归纳一下，在 SARS-1 就是2003跟 COVID-19 就是过去这几年的流行期间，病人死亡的主要原因有3个。第一个是病毒的攻击，就是 SARS-CoV-1 跟 SARS-CoV-2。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就是我们讲的这个 cytokine storm and fatal inflammation， 就是这种致命性的发炎。还有呢，第3个原因是原有的病况啊，这个比方说这个你的长期有的这种疾病啊，像是高血压呀，像是呼吸疾病啊，像是这个肾脏啊，像是这个diabetes 你的糖尿病啊，或者像是 cancer。所以这个老年人在这个COVID-19 的底下，它是最危险的，就是因为它有这些 underlying conditions。我们再看外部的这个威权的威胁，就好像病毒的攻击 ，right？安全困境就是我们要用自由限制自由来维护我们的自由，就好像免疫系统的这个过度反应。文化赤字呢，就好像是你原有的病况，或者说你的虚弱体质。这3个是使得在 SARS 以及在 COVID-19 造成死亡的3个主要的原因。医学界已经得出这样的结论了。对于新兴的民主，它也会造成同样的威胁。对外部威胁的反应不能够太弱，否则国家可能无法存续，民主体系就会覆亡。这就像是你必须施以有效的药物动员免疫系统来消灭病毒。然而对于外部的威胁，必须有现实的评估，也必须控制反应的范围、对象、程度跟方式，不能侵害自由民主体制的根本。这是我们讲的这个安全困境。这在人体来讲，就是要避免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避免免疫风暴跟致命的发炎。需要了解新兴民主国家的政治文化赤字，这是第3点。我们要了解，我们比较容易重民主而轻自由，要提防滑向非自由的民主。这就等于是在医疗病症的时候，我们要了解这个病患他原有的病况跟体质。好，这是最后一张投影片。当越接近战争，生存跟安全就越成为首要的考虑，而必须做出有效的反应。但是在此同时，过度的反应也可能越大。而新兴民主国家的体制缺点，就是它的体质问题，也就充分的显现。战争威胁对自由民主的影响是这个样子：珍爱自由民主，就必须减小战争的阴影，避免战争。2句话，教宗方济各在2025年世界和平日文告说：战争是一场空，是一场挫败。我们的赖清德总统说：和平无价，战争没有赢家。谢谢大家。
玉山，我想我们之间这个对话的时间我第一个想要提出来的问题，看你怎么发挥一下就是你有提到这个，当这个社会、这个国家感觉自己受到威胁的时候，它很容易就发展出一种心态，就是为了什么什么什么价值要不惜一战。那你今天讲的是很重要的提醒，是说，当你为了某一个价值而不惜一战的时候，你是否知道那个不惜一战本身就要付出一种代价？我可不可以逼迫你来讲我们眼前的状况？就是假使你的儿子跟你对话，说：“爸爸，你是一个专门研究政治学的事情，而且你是一个俄罗斯问题的专家。所以这几年来呢，这么多年来，你研究俄罗斯，而且你还是会讲俄罗斯语的人，你每天看着俄罗斯的乌克兰的战场上的进度。那我们回到我们现在所忧虑的台海的状态，儿子如果问你说，爸爸，假使就是今天突然宣布开战了，那你觉得？”在台湾的社会里头，马上会发生的是哪一些现象？会发生什么状态？我觉得，如果一旦打仗，就是打仗了。其实军事专家可以替我们估计出来，一旦开战的话，情况会是什么样？他们可以有各种不同的想定。老实讲，就是很多人就在想说，我们可以抵抗多久？美国要花多少时间？有可能驰援，但是当然美国也不一定会驰援，等等等等这些东西，那当然会有巨量的损害。我可以想象得到，就是这个俄乌战争其实就等于是预演嘛，所有的人都在看，俄罗斯打的远远不如一般预期他的顺利。那可能是因为他最开始的时候没有能够明快的、果决的做一些军事的动作，一旦开战，我想解放军都会想到像这些事情，这整个社会我们当然会被封锁，然后经济的情况不言可喻，各种不同的攻击对于身家性命造成的影响，这个也可想而知。整个社会进入极度动员的体系，所有一切都以求生存作为主要的这个考量，我们所有生活的方方面面通通都纳入其中，不会有一个人的任何生活中间的一个层面不被战争给绑住。那所以你就可以想象会是这样的一个情景。所以我会我没有儿子，但是我有女儿但无论如何我会跟我知道的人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在研究，想要让台湾不要步入乌克兰的覆辙，因为我们亲眼所见这场战争所带来的可怕的悲剧性的影响有多大。这也是我觉得文化研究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战争的时候就很容易会宣布戒严吧？那戒严的时候，我们今天在座有好多大学生请问一旦宣布戒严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戒严其实最标准的意思就是军管，就是军事统治，这是它最标准的意思。那也因而所有每一个人们他的这个一切的生活行动都直接纳入这个这个军事部门的管束当中，因为他动员所有的力量。那当然就是我们这里准备好的就是这个服役的当然马上上前线，那然后后备役的当然也就赶快充分的动员起来，要尽快的投入战场。那不管你是不是年轻人，当然年轻人可能第一个被这个动员起来。
那其他的人也都就其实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以前小时候一直都搞不清楚啊，就是那个汽车的后面为什么有那个牌照旁边还会写一个动，然后什么什么，就是动物的动。我后来才知道，这是讲说一旦战争爆发动员起来的时候，这个车辆就要被依照它那个上面的这个数字来被动员起来。我们现在还有那个动字吗？没有了。对，但是也可能快了，要恢复。好，因为其实我们现在是走入了我们过去的那一段时间。那现在其实我们都知道，我到处都在讲那个，大家应该知道吧？就是说附近如果要防空避难的话，会要在什么地方？因为我们整个体系正在逐渐设置起来，但是因为我们那个陈平已久懒散惯了，所以大家对于这种东西可能就是不把它当一回事啊。但是其实这些东西都在逐渐的准备起来所以如果战争，当然就有戒严；如果有戒严，当然就是一切都是军事管制，因为你要动员所有的力量来投入战争。那我们知道说，那战争一旦爆发的话，对经济的影响，好像不必深谈，大家都可以想象得到，是不是？但是，燕师可不可以谈一下，就是说，台湾因为它是一个岛，一方面它在安全系数上好像比乌克兰要多一点，但是在经济的条件上，当不要说是热战爆发，就是说封锁这样的情况之下。你要不要谈一下在经济方面的发生的状态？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去计算的啦。就是台湾因为非常强调这个对外贸易嘛，那然后很多生活的必需品，就像您刚刚提到的这个小麦呀、这个玉米啊等等需要仰赖国外的进口。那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能源比方说我们的天然气这个我的目前的了解是，这个可能是在10天到2个礼拜之间。那这一块我不知道是不是能够有所改善呢？经济上面的话，当然这个战争一来重要的这个 infrastructure 都会成为这个攻击的目标，那个包括交通路线储油的地方港口这些所以其实我觉得战争的想象其实蛮简单的，就是毁灭就是 destruction， 人命的毁灭、财产的毁灭、这个各种财物的毁灭等等等等。那所以现在的意思是，就是我们要考虑的其实就是它会带来这么巨大的结果，那因而在我们有可能会走到它里头去的时候，我们自己要很清楚的知道我们要怎么走，然后让自己不要走到那个你左右看一下，我好像没选择，必须要踏进去的那一步。那我研究乌克兰的跟俄罗斯的战争，就一直在问自己，在哪一点上可以做些什么事情，让他们不需要经历这样子的战争。玉山，我发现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提到说，如果本身是一个控制性的威权的体制的话，它很容易发生战争，而且它他的领导，他发动战争的这个正当性的论述，他给的什么理由，他为什么走向战争，他的人民本来就没有什么管道来表达他真正的意向，他也没有办法投票，就说不见得是人民的选择。可是呢，当我们有一个民主的体制，而且是投票所选出来的政府的时候，然后这个政府在民主的体制里头，他决定要不管是战争，或者是说他说我们现在威胁大到一个什么什么程度，因此我们要限制自由，这样说好了。但是这个社会我们
我们又人民如何判断？就是你这个掌权者在宣称这个威胁已经到什么什么程度，然后我们必须要如何的限制你的自由的时候，这个社会人民是如何判断那个真实性？再加上尤其是在选票制度里的政治人物，他因为他个人要争夺权力的需要，他也可以夸大或者造假，或者是减低那个威胁的真正的实际的存在。那民间社会跟那个掌权者的知识不对等的时候，我们如何去判断那个威胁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它是不是有被夸大，会被扭曲，来为这个掌权者的权利服务？这种判断怎么办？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但是在一个民主社会里头，人民跟执政者之间的这个差距，至少是要比在一个威权体系里头要来得小。因为我们的领导的人是我们选择的，在这种情况里头，我觉得就是需要开启一种可以让大家讨论对于我们事关重大的这种事物的辩论空间，让各个不同的意见能够展现出来。不要先期的去认为哪些意见是好或者是不好的。我们是个民主体制，大事情当然应该要讨论，要理解。在获得这个社会的多数的共识以后，那么往某一个方向去做准备，不管你是准备战争，或者是你如何能够维持住和平，我觉得这是一个民主体制先天上它应该做的事情。我深深的感觉到我们缺乏一种比较开放的公共辩论的空间，在那里人们可以心平气和的好好的来讨论。另外一方面，我也觉得这种社会的精英、学术的精英、学者、专家，他们特别了解这些事情的，要给他们自由，不要给他贴标签，让他好好的能够讨论，然后让这个讨论让我们大家能够看到。我觉得既然我们走向了民主这一条路，我们就要相信人们的判断以及做最后的决定。所以我觉得那个过程、那个讨论、那个沟通、那个达成决定的这个过程是非常重要的，特别是当我们面临核战关头的时候。我曾经请教过一位台湾的粮食专家，因为我问他说，我们从各种不同次的兵推里头，尤其是陈永康将军他主持的几次的兵推，都会提到说，一旦开战或者开战之前，台湾的能源会发生什么严重的问题，台湾的运输会发生很大的问题。那很具体的谈到医疗，比如说如果开战的话，第一个礼拜会不讲死亡的，就讲说是受伤的。然后战争时候所受的伤，大部分都是需要输血的外科医生的手术。那也具体的谈到说，如果1周之内受伤的人，需要输血的人，可能比如说是有1万个人，那台湾有多少的血库里有多少血，足够你1个礼拜需要给1万个人输血。那我记得那一次的兵推里头谈到说，在现在今天这个平时没有战争的时候，台湾全台的血库里的血是够用3天半。那换句话说，那是
一旦战争爆发呢，是不可想象的一种局面。那我问那个粮食专家，我说奇怪，我看了很多这个兵推上的讨论，就是关于能源啊这方面，可是我都没有看到有人讨论粮食问题。那台湾的粮食自给率是很低的，那为什么你们专家，您刚刚提到说专家要讨论？我说你们粮食专家为什么我从来没有见到谈粮食的问题，战时粮食的缺粮的问题，而且被封锁了，缺粮，然后那个粮食从巴德的这个米库里头要拿来发送，怎么发？从哪个点到哪个点？谁来做发送的工作？发生抢粮的时候是谁负责？我说为什么我都没有看过这方面的任何的资料？这位粮食专家跟我说的是，他不敢写。他不敢写，一方面只要媒体大概只要去处理到缺粮的这个演习的话，他觉得会马上发生动乱，所以政府不会来做这个演习。另外一方面，他说作为一个专家学者，如果来写或者来提出警告这方面的问题的话，他可能他的研究经费会不见了。这就刚刚你提到的说，我们人民要怎么样鼓励我们的政府去鼓励让学者能够大胆的，而且没有任何害怕跟顾虑的来讨论这些关键的问题。玉山是这个意思吧？没有错，我还是觉得民主有它自己的韧性在，所以还是有很多人会讲一些话，不见得是大家都喜欢听的，但是这个社会就是需要乌鸦。好，然后我觉得我们还是有相对开放的环境，在这一点上面，大家一起来做努力，当有人站出来讲说，我觉得这个问题我们应该要想清楚的时候，我们大家给他鼓励。然后，当有人只是想把事情说清楚、讲实话，但是受到压制的时候，我们要来支持他。我觉得这是一个大家这个可以一起来做的事情。那这里头不先期预设哪一种的方案会是最好的，但既然是民主体制，而且毕竟我们现在还没有真的开始打仗，我觉得就这个议题，应该这个让我们有更广阔的讨论的空间。我觉得这一点是挺重要的。玉山，我自己的最后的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当然今天谈话的焦点都在处境相当困难的台湾。因为你太了解俄罗斯的状态了，所以我们可不可以对生活在另外的土地上的有思想、也有抱负，而且关怀社会的人也谈一谈？你比如说，一旦战争爆发，难道倒霉的就只是那个被侵略的那一方吗？那个侵略方或者那个强大方本身的人民不受伤吗？他的历史不留耻辱吗？然后对于他的社会的发展，难道就一切就是胜利吗？战争绝对不是只是开战直接受影响的，比方说两个国家或者是这些交战者之间的问题。战争一旦启动，尤其是在现代，这个它的影响无远弗届啊。那我觉得我想我了解龙老师的意思。如果我们觉得和平跟战争是一个这么重大的议题，而且它很可能对于全世界都会产生深远的影响。我想如果在台海开战会对全世界产生影响，这个应该是举世公认的事情。那么是不是其实应该要想到跟全世界对这个议题有想法关注它的人
可以一起来沟通，一起来讨论，甚至于在可能的情况底下，我也不认为对岸的民众都是期盼战争的。战争对于任何一方所带来的，都绝对是很大的成本、代价跟痛苦。我举个例子来讲，像俄罗斯，他们的国内因为战争的原因，对于民众的管束、经济上面的各种这种痛苦，这个到了一个就是苏联崩解以来前所未有的这个地步，那你甚至不能叫那是一个战争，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要特别军事行动。对，这个 Specialna Vojenная Operacija， 它不是一个 Vojna， 它不是一个战争啊。那你如果把这个讲成是个战争的话，那这个你会受到很大的这个处罚的。所以，不管开战的是哪一个国家，不管大小是如何，战争所带来的都是巨大的损失以及痛苦。同时，我们真的应该去想一想，是不是人进化到了21世纪，除了拿了科技去制造那种杀死更多人的武器直向对方以外，我们没有另外一种可以解决我们彼此之间问题的方法了吗？我们那么原始跟落后吗？好，我觉得这是一个问题，是全世界的人都值得现在来好好思考的。玉山，你知道我们今天好多年轻人了，我们这些出生在50年代不同的年份，然后在冷战之中长大了，我们这群人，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感觉。我看到现在的状况啊，说被称为新冷战嘛，我个人常常有时候会恍惚说，就回到我小时候了。因为我们这一代人小时候的教室里，墙上都是贴着这个要注意，匪谍就在你身边。然后呢，有形迹可疑的人你要去报告。然后小时候，而且是在街上是看得到穿着制服的美军的。可是我发现，我现在走在台北街头的时候，会发现一个白人这样迎面走了男人走过来的时候，我心里自动的会觉得说，这是一个美军。因为我从50年代以来，你已经知道那个美军他剪什么样的头发，然后他的体格、他的体魄在什么样子，然后他走路的姿态会像。那个时候我就觉得或者是坐飞机的时候，旁边坐的2个美国人，我自己觉得我一看就知道他是美国军方的人。那有趣的是说，就是没有想到历史会再回到小时候了。那现在只不过美军在台湾那里，他只是不穿着制服而已。但是我自己嘲笑自己说，我多老，我竟然看得出他是什么人，小时候培养出来的啊。那但是我们代与代之间的经验的传承，其实也非常的不足。50年代的人出生的人，是不是有很多的机会跟这个80年代、90年代、2000年才出生的人谈一谈战争跟和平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所以玉山，我觉得你今天讲的非常重要，我非常非常希望这个没有战争记忆，我们自己没有经过战争，可是我们立即的父母是从战争出来的，不管是台湾的战争2战，或者是从大陆的战争。那我非常希望今天就是开启了以后再谈战争或者是和平或者各种不同的意见不会被当作地鼠来打。那我们现在要开放就是大家的交流，所以我看我们怎么做会比较好。我可不可以先分成1、2、3、4个区，好不好？我们从边远地区，在这一大块的
提问。那但是拜托，因为我们时间是很少的，要听这个吴老师多说一点，所以自己的提问呢非常精简，非常扼要，不啰嗦，好吗？那位举手的先生第一位，然后蓝色衣服的第二位，来请。不好意思啊，我本身是那个学科学的哈，科技的人哈。那我们科学人比较重视事实啦哈。那刚才有提到说赖总统讲了说，和平什么就是很好，然后战争没有赢家哈。前面那句可能是对的，可是我觉得后面那句是错的啊。战争当然是有赢家，所以才会打啊。战争是牺牲我们一般的老百姓。可是对于那些独裁者或是统治者，他当然认为他是赢家，啊，所以因为我是学科学，我希望说，我们对每一句话能够去思考，不要以为说哦，那谁讲出来那句话就很有道理。所以你是建议赖总统思考一下他说的话？战争没有赢家是一个谎言。好，如果没有赢家，就不会有人去发动战争。那因为我今年66岁了，我觉得我们国家没有鼓励人民去思考。还有就没有去教导要勇敢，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华人世界会被统治。谢谢你，好，谢谢你，谢谢你。我当然希望赖总统那句话是正确的，就是战争没有赢家。但是你说自己去打仗，喜欢打仗的人，当然他有别的目的在。谢谢你。刚刚那位穿蓝色衣服的吗？两位龙老师跟吴老师你们好哈，我有个问题哈，刚才吴老师提到说我们的威胁来自外在的威胁，当然你很明确的指出中国大陆那边的所谓的武力跟政治的威胁，但是各位是不是我们可以把那个西方现在比如说美国，我们台积电的董事长刚过去就被要求，其实是被要求了，投资1000亿，然后把台积电所有的生产能力啊甚至人员都带过去，是不是这种也是一种威胁？因为我看起来呢，现在西方我们所认同的朋友呢，其实他的船也在海峡两岸四处到处转，那中国也在海峡到处转，所以好像是我们认为的朋友，他做的都是好的；我们认为的敌人，他做的就是坏的。但是朋友也会对你做坏事，尤其这种经济上的战争啊，我们看不到，感觉不太很明显的感觉出来，但是却是非常非常实际的。那这种敌友之间，我们是不是应该相对保持距离？两边都去谈，我们听起来好像战争就会发生，但是我们为什么不跟可能交战方去多谈一点？那反而是站在像乌克兰战争，大家都很清楚是美国把乌克兰推向战争的，战争会发生，喊3次之后真的打了。我很不希望西方国家就在台湾的台海问题上说战争会发生，等到第3次的时候真正发生了，我不希望看到这件事情。我们听吴老师说好吧。对于西方的态度，其实西方不能说西方了，美国跟欧盟翻脸了，怎么叫西方呢？第一位朋友所提到的啊，我绝对赞成啊。这个所谓战争没有赢家，应该是说你既然是打仗了，那么就会有损失，那这个损失可能挺大的，所以很可能是划不来的。那对于个别人来说的话，你不要讲说是这个政治领袖所谓的军工复合体，他卖那个军火还是什么的，这个战争来讲，对他确实是个实际的利益的。所以我这一点上面当然是就认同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刚刚第二位朋友所说的。就是我们在美国是不是也有威胁到我们？我觉得其实比较就事论事的看法，应该是理解现在的世界是一个美中争霸的世界，然后我们所要采取的态度呢，应该就是像川普讲的，川普他的态度就是America first，America first， 他可以讲10遍啊。那我们的态度呢，其实就是中华民国first， 台湾 first， 就你所有想到的这些没办法，因为这个国际环境是一个就是没有一个人能够替你做主的这样的环境，所以你要为自己的安全跟生存着想
所以你第一个考虑的一定还是自己。那因而所有的盟友也好，或者说你的敌人、潜在的敌人 whatever， 这个国际上瞬息万变，你要做的是心态是要自主的，行为是要独立的，而这一切是让你能活命的。 OK， 所以在这种情况里头，你来辨认不同的时候，我们在美中争霸的时候应该采取一个什么的态度？我觉得我们必须要采取这样的一个这个立场才行啊。我们之所以认为台湾应该要非常非常认真的开启一个全民的、全方位的大讨论、大思索、大辩论的原因，也跟刚刚讲的有关，就是说。川普先生确实很伟大，他把整个世局原来的秩序有跟敌全部都要重组。那在这个关键点上，台湾势必需要思考说自己的位置在哪儿。刚刚讲到说，很乐于见到打仗的，不只是那些拥有政权者，还包括军火商。因为美国现在发生跟欧盟的这样的一个决裂，如果现在有投资在这个欧洲的军火的股票上的人都大赚了，赚的非常非常的多，军火商很高兴，但不管怎么样，就是这个玉山所说的，就是跟西方也是要。大家都在重新评估嘛，那现在不知道怎么讲西方这件事情了。我昨天听到的是说，法国把他的这个核武潜舰放到这个加拿大的海里去了，那加拿大很高兴，所以我们真的面临一个精彩的不得了的世界等着我们今年20岁的人，好厉害。好，然后这一区有没有我们先收2个题目好不好？这一区有没有手？要是没有举手，这一区。这一区来，好的，在这里，这样1、2，还有一个题目3，1、2、3，好吗？那然后玉山也许3个题目，然后一起答，好不好？来，请。两位老师好，我今天来最主要的目的是在想，我什么时候要逃离台湾？所以我最想知道的是，不知道老师对于两岸开战的可能跟时间点有没有什么样的看法，可以建议我们？好，第二位，龙老师好，院士好。我想先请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记不记得李登辉是什么时候提出两国论的？好，我告诉你们，1999年。那你们记得921大地震是什么时候吗？1999年。那我就直接告诉各位，现在已经解密了，所以我不是公开秘密的那个人。如果没有921大地震，我们那时候就已经被打了。我为什么知道？因为那时候所有的飞行员都已经收到通知，不能回家再备战了。我是飞行员的眷属，所以我知道。但我能不能讲？我也不能讲。刚刚那个美眉问说什么时候要离开台湾，那有一个数据要麻烦龙老师查一下。Lopez 那个时候来台湾，他带了多少钱走？我为什么知道有钱会已经被带走了？龙老师可以再去查一下，现在各地的农会还剩多少钱？我知道，有人告诉我。我现在不能讲，所以我想请问院士，我不能当一个很天真的知识分子，相信我现在的政府，然后我相信现在的民主选举，我早就不相信选举了，他们早就在作弊了，检警调早就是一条线，全部在作假，我干嘛投票啊？现在民主早就是假的了，选举制度、投票都是假的，我干嘛跟他们一起玩这个假的游戏？那你想问吴院士什么呢？我想要知道的是，如果我们现在都知道是假的，
我还可以陪着玩到什么时候？好，谢谢你，谢谢。然后第3位在后面，请。吴老师、龙老师好，我是师大东亚系的学生。然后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是，吴老师刚刚提到，就是在关于那个民主国家面对这样子的情况下的处境。那我想要问老师的是，一方面我们担心的是内部的和谐，另外一方面我们也担心我们内部的政策对我们的对手的讯号。那我想问老师，在乌克兰的情况跟台湾甚至之前几个相关法案的情况下，老师有什么样的看法？玉山人，你是说吴老师对于具体的什么有什么样的看法？觉得刚刚的那个对于理论的讨论非常的精彩，但我比较好奇的是，在实务上有什么样子的经验，包含乌克兰的经验，或者是台湾之前的经验，这样子，就怎么去权衡我们的民主跟就整个面对这个外来的威胁的方式，这样。最后一个问题，可能我没有办法那么能够精准的回答到你想要我谈的这一块啊。那如果说你主要的兴趣是说，我们会不会这里做一些动作或者一些政策，它会 signal 到对方，因而会对于对方也会产生一些影响。说不定会改变他的行为啊，这当然的，这是一定会发生的哈。那其实所谓的和平研究，或者是说广义的讲国际关系研究里头，就非常重视的就是这一块 signaling。好，你是怎么样传讯号，而你这个讯号过去了以后，可能会产生什么影响？我觉得在和平研究里头，可能就特别要知道说，怎么样的一种这个 signaling 传讯号是可以缓解双方的冲突，减低战争发生的可能性的。那倒回去一个问题，就是您对于台湾的民主是比较悲观的，然后认为目前的选举可能它本身是有瑕疵的，那这个还需要持续吗？我觉得我们没有悲观的自由因为我们如果不努力，我们怎么知道不能有所改善呢？因为如果两方在竞争，有一方都是悲观主义者的话，那这些人怎么可能会期待他的理想，他的主张会有实现的可能呢？因为和平跟战争，它的这个 stake， 它的影响是这么的大，所以以至于我觉得大家都应该要尽一些努力来把这个社会或者是国家往我们觉得应该走的方向带一点点。那你可能会说我有无力感，那我想说不定很多人都有无力感，但民主的社会，即使你认为它不完美有缺陷，可能最好的方法还是做事情，站起来讲出来。那至于第一个是说我们究竟要什么时候离开我知道有很多人在做各式各样的准备跟动作，但是我想的其实还是绝大多数人是离不开的。所以我觉得真是其实不简单台湾从这么一路走过来，也是大风大浪，经过各式各样的挑战，然后很多情况底下，我们真是觉得说不定自己过不了那么关，可我们也过来了所以我觉得我可能还是想，我们如何一起为离不开、不会离开的绝大多数人去设想
怎么样让他们不需要离开吧。谢谢。不行不行，我一定要做一点精神讲话、精神喊话。一个是问说什么时候赶快逃走，因为是说对台湾的这个民主体制太失望，失望到你根本不能相信它了。我完全赞成吴老师所说的，台湾人其实是没有退路的。这个没有退路的意思是说，难道我们心甘或者你心甘情愿地接受共产党的统治的方式，在那个制度里生活吗？这样主张不是没有，而且也是他的自由。可是真心真意的说，我喜欢那样一个被控制的社会里生活的台湾人，可能真的是非常的不多。那既然那个不是你所选择的话，我们唯一剩下的选择，其实就是第一，知道说所谓的民主，它从来就不是一个完美的东西，然后有了它，一切问题都解决了。所谓的民主，它本来就是一个充满了瑕疵，然后必须靠人在其中的人的不断的去修订它，然后变成你把它修订的东西就是你获得的东西。它的制度本身就是等着你不断的去修订它、修改它，它就变成你的选择。那所以我们不可能在一个它本来就不是一个完美的东西，然后因为对它的不完善，然后就说我不要了。你不要的话，就是进入另外一个体制去嘛。所以我们需要的只是说，你看这么多的年轻人在这里，他们走得掉吗？或者大部分的人是走不掉的。那走不掉的话，这个本来就不是完善的制度，而且它等着你去完善的这个制度，那你能够做什么？你唯一的就是说，你用尽你所有的力量，你跟你所有的智慧，非常非常醒觉是谁在玩弄这个制度，然后你要去抵抗它，然后让下一代变好。民主制度就是需要你去不断的抵抗跟不断的去修缮的东西啊。所以能够走的早就走了，不要等到今天。钱早就出去了，钱的出去是最容易的，但是我们大部分我们自己爱的人他是走不掉的。那走不掉的怎么办？努力的去完善它，能抵抗的要抵抗，能够努力的就努力，只有这一条路，没有别的路吧。好，这一区还没有得到机会，我们3个问题哈，也是简短。好，有，那就是大家都非常简短，可以吗？来，1、2、3，然后1、2、3呢，大家都简短啊。来，这边是什么？4跟5，好吗？1，那个吴院士是这样，2年前啊，在那个日本哈，就是那个记者会啊，那松田康博哈，他就讲说，台湾有事怎么办？他的结论是这样，他说：信则无，不信则有。你相信它会发生，你努力做准备，它就不会发生；你不相信它会来，你呆呆的，它可能就会发生。就松田康博这个说法，你同不同意，或要做什么解释？啊，就是信则无，不信则有。好，接下来第2位。我想请问一下，就是非常直接的问题，就是说，当我们指望不上政府的时候，我们身为这些平民百姓，我们能做什么，而不是只是思考而已。因为刚才说的那些思考，我觉得其实大家都深有启发，我们也都会去思考。但是实际上我们怎么做？像刚才龙老师说的，对于现在的一些不合理的是谁在玩弄这些制度的人，我们要来我们要该有的抵抗。那我们要怎么做？我觉得怎么做是我很想知道的。谢谢。吴院士还有龙老师您好，那我是目前就读中兴大学国际政治研究所2年级的学生。那想简单快速问院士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我们作为青年或作为一般的民众，我们该如何缓解两岸关系？因为我们看到可能赖清德先生他包括他自己主导了罢免在党的立委，还有以及他在前几天发布了赖17点。那我个人判断是，可能要期待执政党去缓解两岸关系是很困难的。那我们民间可以做出什么样的动作？那第二个问题是，我想请教老师，就是好多学者都认为2027年是台湾最危险的一年。那请教老师，您的判断也是这样子吗？因为在我认为
包括我看过吴玉山老师所写的中共100年的那个2021年的期刊，老师有写说习近平他基本上已经是个人的大权已经在握了。那他作为一个独裁者，那他真的会因为要确保他自己的政权延续，而在2027年就做战争这个动作嘛？因为战争可能也会影响到中国政治体制的安定性。以上2个问题，谢谢。谢谢玉山，这2个也可以一并接吗？好，来，请。好，我想今天吴院士讲的很对哈，这个民主是要靠和平的环境啊。我们今天的困境是在于说，你面对的是一个集权的，而且非常庞大的对手。这个时候，你的民主啊，是可以带来和平，还是会带来更多的问题？我们今天碰到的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状况啊。那而且一个现实的问题是，两岸的交流在习近平2018年那时候，中共透过修宪，那么已经把这个台湾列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基本的问题很难克服，第一个是主权，因为它自始至终否定有中华民国的存在；第二个就是体制的一个差异啊。那么现在它的这个集权的体制，那么来应对你一个民主的社会，这个时候我们的应对，我们所有的彷徨，我想都在这里。但是我想今天最后我想跳多一个问题，我吴院士曾经提过一个，就是一个小的国家当面对到强权的时候，你有一些选项，那么一个叫做抗衡，一个叫做护从啊。我想你提过啊。现在有人提说叫 hedging 啊，就是对冲，在这2者之外啊，那么我想请您啊。现在我们先不要谈到，我们就是从这个国际关系的角度来说，台湾在现在当中，我们在这个抗衡跟这个护从之外的，我们有没有 hedging 的条件？而这个立基于是在于说，我们跟中国大陆当面临到主权跟体制的这样的矛盾的时候，我们还能够有什么样的作为？好，谢谢。好，谢谢青龙。最后一位，请。吴院士、龙老师好。那我是在台湾生活的大陆人，因为我娶台湾太太，所以我等于已经上了这艘船啊，也是跑不掉了。那我知道，其实，在台湾大家对同一件事情有不同的看法。那关于战争这件事情，其实在台湾有不同板块的人，他对这件事的认知、他的理解是不一样的。那就像吴老师刚刚讲的这一些，其实对很多在台湾的人来说，他可能不一定是认同的。那所以战争到底会不会发生这件事，我觉得可能是需要取得共识，就是说需要大家有更多的人主流的观点认同这件事，那么我们可以找到一个可以应对的策略。那我知道我是想说，那我目前有没有更好的机制来让大家取得这样的共识？那其次呢，就是说在对岸这个不确定因素之下，我们是不是还有很多的时间可以让我们来得及有这样的共识？谢谢。有关于最后一个问题啊，其实我觉得对于两岸之间是不是有可能会发生战争，我觉得已经有越来越多的人是对这一点是觉得是有可能的。不仅是因为这个是1949年以来本来也就存在的事实，更是由于这个两岸之间关系尤其在这些年以来的非常的紧张，然后你可以用各式各样不同的指标来看，我觉得这一点上可能越来越多的人是觉得是有可能发生战争，特别战争这种事情，这个是个黑天鹅，就是非常非常少数的状况会发生，一旦发生不得了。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即使它的几率不见得那么的高，我们还是应该把它当成非常不得了的事情来仔细的处理。我是这样想这个问题哈。那青龙兄您所提到的有关于对岸跟我们的主权是冲突，它又是个集权体制，一点都不错啊。不过这个事情也已经进行了是不是70年啊？所以过去我们是怎么应对的，然后这些个基本的矛盾是不是现在就比以前更不可解？我觉得这个都需要大家用智慧来想象，然后看看有什么方法。
那这里头，我觉得特别是如果是在这一块里面的做中国研究、国际关系、学者专家各方面关切的人，他应该要有这个充分的自由来讨论，然后提出一些主张，来说服这个社会大众。我觉得这是我们共同的责任。那您有提到说，抗衡互从跟对冲，也就是 hedging 那一点都不错。现在这种的主张这个越来越多。那不过比较学术上的讨论，基本上就是当你做 hedging 的时候，也就是说你基本上可能是接近一边，可是你跟另外一边也改善关系。这个在这个两强彼此冲突非常剧烈的情况里头，那个空间跟余裕确实是比较受到压缩的。那再往前有一个问题是有关于2027年是不是一个很危险的一年？从各种这个条件上面来说，它的确是一个门槛。这个门槛的原因包括两岸的军力的对比，包括习近平一定会想继续连任，而当他年龄那么大又要继续连任的时候，他有没有可能需要一些个比较有力的论述或者是一些攻击，或者他在这个时候特别不能经受台湾方面的刺激。那另外我们当然也知道，那是我们在接下来的一次总统的选举所以2027年确实是一个关口。你说是不是一定会发生什么事？当然这个变数太多，是没有任何人能够这个确定的。那最开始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平民百姓该怎么做？我觉得大家可以做的就是比方说龙应台基金会办的这种讨论，我们来参与，然后我们让大家知道我们关心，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尝试，就是这么大的事情在我们一个民主的社会是不是可以让大家来讨论，让不同的论坛，让不同的这种情境能够出现。我觉得民众的力量其实是很大的，只要有这种事情出来，大家这个来参与来支持，这就是一个很好的起步。那最早的一个问题是关于松田康博，他是一个非常日本有名的中国问题专家，也两岸关系等等。他说信其有就是无，不相信他就会有，有一点禅啦但是我觉得他很有道理的意思就是说，你认为它可能会出现，你尽一切的力量来使得它不会出现，它很可能就因而不会出现。这个我们其实这个科学有一个讲法叫做 self-defeating theory， 就是一个自毁理论，就是说我预言什么然后因为我预言多了，大家都注意到了，因而就采取一些防阻的措施，结果那个事情就不会出现了。那我很希望说，我们今天的讨论就讨论这个黑天鹅的事情，会让黑天鹅不要出现。谢谢。黑天鹅今天有2位都问到说什么时候会发生。我读到一个英文的美国的军事报告，上面有写到说，当然是它是全面的侦测中国大陆所发生的所有的动作。其中我看的时候都不知道觉得是要悲伤还是要笑了，我笑了，因为他写的是说，他们也侦测大陆进口黄豆，然后黄豆是必须要被运输的那个报告是说，如果我们侦测到它的黄豆大量增加，更增加进口，而且那个黄豆的运输都有异常的状态的话，表示它要动武了。我们有军事专家在这儿因为军队会需要黄豆。
那所以那个侦测都在进行中。那然后刚刚也提到，就是说，其实美国的 CIA 他警告说俄罗斯要动了，欧洲都不相信，那连乌克兰本身都否认。所以后来我的儿子住在欧洲的儿子跟我开玩笑说：“妈，你以后要知道 CIA 的情报是要相信的，他哪天说台湾有危险了，你立刻到我这里来。”是要相信。好，那我想要说我相信玉山一定会支持这个说法，就是在台北跟华盛顿这几年来，每年都举行很多场的兵推。兵推的意思就是设定哪一天是战争要爆发的日子，然后前面的7天或前面的60天。D-Day， 那每一天要做什么事情，然后这个海军是怎么样，陆军是怎么样，空军是怎么样兵推。我认为我们台湾要努力做的，而且我希望中国政府也要努力做的是和平推。为什么我们永远只在谈军备？为什么我们从来没有谈过说，如果要避战，不要掉进战争的那个深渊的话，我们国防部要做什么？我们的经济上要做些什么事情？我们的文化要做些什么事情？两岸的交流要做什么事情？媒体跟学术的合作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够？既然跟政府、政党或者是政体之间是对峙的，但是我们如何要赢得大陆的人民的心，让他们不丑化我们，让他们对我们有信任，让他们心里是喜欢台湾人的，这个要怎么做到？为什么只有兵推？为什么从来没有和平推？然后今天吴老师所说对我打到我心里的是说，我们向来我们台湾人其实是很自夸民主的，当然我们也值得骄傲。可是民主它本身是手段，不是目的，目的是自由。你用民主的手段去获得自由。那如果现在产生一种状况，我们是说我们是不惜一战，是为了民主。不惜一战是为了民主，然后那个民主是要拿来钳制你的自由的，这个中间矛盾太大了吧？所以不惜一战是为了自由，那自由的手段是什么呢？那总而言之，就是兵推固然是必要的，可能和平推才是我们真正需要努力去做的事情。要不然哪天被以为是朋友的人给卖了，你就不是坐在谈判的桌旁，你是坐在桌上，然后你是一盘菜。我要把最后的话，我先讲，我们4月19号是第2场，就是和平跟我们的环境的关系。不要以为它只跟战争、跟经济有关，我们的环境会全毁。我们本身已经有那么多的问题，水资源是个问题。每一次缺水，那就是农业就暂停让给工业。那叙利亚的内战打那么多年，它是跟缺水有关的，缺水就缺食物。那所以一旦是我们的能源、我们的水资源发生问题的时候，它其实你避不了战争。所以是第2场4月19号，你务必关心。所以我觉得这个主动的权主动权可能是要从政治人物的手里拿回来。因为我们自己如果1不了解，2不关心，3不知道怎么办的话，那当然全部我们的命运都在他的手上。那我们完全不知道他知道多少，然后他的银行存款里有多少，不知道他是什么状态，他什么时候可以走。所以要把这个去知道的这个权利拿在自己的手上，你才有发言权，你也才能够说我的命运不是完全是人家桌上的一盘菜。你不要是在强权谈判的桌上的一盘菜，我们还是政治人物的桌上的一盘菜呢，因为我们什么都不知道。那所以龙应台基金会有好多的朋友帮助，今天终于推出了第1场。我要把最后的一句话说话的权利，我要留给吴玉山。吴玉山，你要对台湾的年轻人，还有大陆的年轻人，大陆人并不都是希望武统台湾的，大陆有非常非常的多的人是渴望在一种自由的环境里生存。大陆上有非常多的人是希望台湾要加油的，不要让台湾也变成跟他们一样，有非常非常多这样的大陆人。所以玉山，你要不要告诉，就是下一代年轻的，今天那么多20岁的人，还有大陆的20岁的人，你想跟他们说什么？
我想对年轻人来讲，你们就是有大好的前程。我能够回想到，在上一个冷战的时候的情况，然后把它拿来跟现在去做一个对比，因为我在那个时代出生受教育，然后我选择了我喜欢做的事情，可是我也知道，我能够讲话，能够继续做研究工作，是已经慢慢到了尾声了。你们不同，你们有好大的空间以及时间去探索。如果把这些探索变成是一个发挥自己的能力，激发自己的潜能，去经验、去感受的这样的一个过程，这是多值得盼望的。可是，如果被迫要走进战壕，带上钢盔，相互敌对，互相厮杀，死亡的话，在那么年轻的一个年龄，这个好不值得。我不是要讲你不要爱国，不要为自己的理想，为自己的制度，为自己的信仰而拼命。年轻人要有这种使性，只是在没有走到那一步之前，让我们把年轻人的想象发挥到极致，提供我们这些可能已经一把年纪、婴儿想象力有限的人更多的、更大的想象的空间，来解决我们现在共同面临的这个问题。我们好歹不要打仗，那么大家可以好好的做自己的生命的规划，那个会多有意义。所以这是我讲给所有年轻人的话，不管是在台湾的，或者是在大陆的，还是在其他地方的，让这个世界是一个没有战争的世界，多好啊！好，龙应台基金会好久没有回到这个场地来了，今天是好像4、5年来第一场哦，而且是这么样的一个时刻。不管怎么样，台湾需要和平推，为了我们年轻的下一代。那最后的掌声给吴院士，谢谢。